伫咧车路顶头，不管你是赛车或者是过路人，拢爱特别注意。警政署对车开始全国施行轿车奥多拜唔让过路人的执法，不过也是有民众防弄死。今早起呢，伫台南就一对母仔囝过车路的时阵，被一台被倒歪的轿车撞到，这三岁查囡仔当场昏迷不醒，妈妈是家己去车内面，这囡仔送到病院了后，又还是救不回来。妈妈牵三岁仔囡仔行伫斑马线，两个人诶后壁有一台轿车被倒歪，速跑减速直接弄掉两个人，仔囡仔当场昏迷，妈妈放家己车底。他们是同方向啦，啊，他是说没有看到他，那个肇事者说他没有看到他们要走过来，就知道砰一声。啊！小孩子啊，一声就不见人了。热心的民众帮忙通报消防局，有七八名查甫人，赶紧扛车要救出家己车底的母亲。两个人赶紧去送医，遗憾的是三岁查囡仔当场死亡。当地民众指出，这个路口行车无让行人的状况不是头一摆。立即封锁现场，将伤者送医急救。幼童不治，本分局依过失致死罪嫌侦办。警方将肇事的驾驶以过失致死罪嫌侦办，呼吁开车经过路口注意慢看停。那前立委戴宝清的太太也伫顶个月离世，经过藤丰区三平路二段甲民生路口的时，火车轿车的细钢女主弄飞，造成大腿骨头支起，淡薄脑震荡，爱休养几啊个月。当他走了没有几步以后，就被车子撞到，那么已经造成了轻微的脑震荡，还有骨折。警政署也为初一起，全国干部路口无停让行人断执法。高雄为初一到初七，此地无停让行人有486件，台南是187件。警方也提醒驾驶，经过路口一定要遵守规则，尤其倒弯时阵，较会因为下条影响行车视线，更加爱注意。记者综合报道。